门铃摄像头帮助邻居从火灾中救出女子。深夜突发大火，87岁患病老人浑然不觉。一群邻居冒死冲入火海，上演了一场惊心动魄的生死救援。苏珊娜·赖特通过母亲家的门铃摄像头，目睹了邻居们正徒劳地试图闯入位于莱斯特郡威格斯顿的这处着火的房子。屋内，他87岁、患有阿尔茨海默病的母亲菲利斯黛正在睡觉，完全没有意识到发生了火灾。赖特立即利用摄像头的远程对讲功能，指导救援人员如何进入房屋。这群邻居发现房子着火后，便开始试图破门而入。赖特说，这里有烟雾报警器，但他摘下了助听器，躺在床上完全没有察觉。当时，她和丈夫正驱车赶来，一路通过门铃对讲机与现场沟通。当我看到他们打开门，然后全部后退时，我意识到这些人冲进着火的建筑物去救我的妈妈，而我的妈妈对他们来说还算是陌生人，不知道妈妈在哪间卧室，他们都是英雄。28岁的帕夫·萨帕尔和44岁的斯蒂芬·斯马特是冲上楼的邻居。萨帕尔描述，这是我一生中见过的最糟糕的景象，火焰和浓烟。我先进去的，我喘不过气来。我让同伴给我调毛巾，这样我就可以上楼去扶他下来了。我一直在咳嗽，烟雾是最糟糕的，感觉就像被烟呛得喘不过气来。我下来透透气2次，然后再上去把苏的妈妈接下来。斯马特说道，我看到火焰直接从厨房门窜了进来。一开始我有点慌了，我只知道楼上有人，我必须尽快上去把他救下来。2人不得不把躺在床上的戴叫醒。斯马特说，他看着我，好像我要抢劫他似的，但我还是把他从床上拉了起来。帕福就在我旁边，我们慢慢的，但及时的把他扶了下来。这场经历让邻居们的关系更加紧密。斯马特说，这些人我以前只在街上见过，并不真正了解他们。现在我们会比以前更频繁地和他们打招呼。我知道，如果是我爷爷或父母，也会有人为我或我的父母做这件事。赖特充满感激，毫无疑问是这些人救了我妈妈的命。我妈妈最多只有几分钟的时间。当人们如此优秀，即使彼此几乎不认识的时候，这个世界也并非全然糟糕。我恳请查理国王册封我妈妈可爱的邻居们为爵士，这正是我想要的。他们太棒了。莱斯特郡消防救援部门发言人确认，消防员在7分钟内赶到，并扑灭了火灾事故，原因为意外。同时，发言人提醒，虽然我们理解邻居们出于好意营救居民，但我们仍敦促公众不要以任何理由进入着火的建筑物，因为这样做会危及更多人的生命。吸入烟雾会迅速导致迷失方向、受伤和丧失行动能力。